现在怎么没声音了？没开。啊？现在是为什么没声音？没有啊，还没开。没有啊，我现在只有手脚线可以控制啊，没办法控制。太重。假马达的声音就这样了。很久以前的声音，我都听不到了。对。灯那些又都不会亮了。没有没接啊。哦，没有没地方接了。哦，太小声了。机关枪声，听不到。我看你的声音可能要用回传的方式传来下面听，只能这么近那边听而已啊。